哎呀，我要迟到了。今天要去东戴河，然后下午给你们拍拍日落。希望今天别赶上阴天。本来以为我要迟到了，结果车没来，给我来一套那个煎饼果子。先买个早点吧。辣椒来点吧。辣的要。我有好长时间没吃煎饼果子了。他这卖的贵，8块钱一套，估计就因为离这车站近。哪去？这算有美颜吗？退后！我要开始装逼。不好看哟。Plate is never empty。你说你学不会假装潇洒，却叫我别太早的离他。把过去说成一个神话，让我笑你自己脸上。我们现在去银泰沙滩，已经做好防晒了。它这个帐篷不管大小，只要是你自己搭帐篷，就要交5块钱场地费。完了，人家这个小朋友这种帐篷都不让。这帽子挺好的，太阳无敌了。他戴帽子吗？不是，我找我们朋友要的。他带伞了，我一看把帽子要过来了。这就是银泰沙滩，人还挺多的。这边沙滩是免费的，然后再往这个方向走是纸毛湾，然后那边沙滩也是免费的，这边沙子还行。我们是5点20集合，然后回农家院吃饭，于家院吃饭。你把舌头捋直了。日落估计赶不上了。一会儿看时间吧，吃完饭要早的话，我再出来拍。改到牙掰了。对不起，姐妹们，我真的太馋了。